Hello， 大家好，五丈钻时间来喽。今天是玩接下去玩喽，第五章。Brave Fencer， 武蔵伝。好，那我们已经来到了这个整个游戏的中后段喽。我们接下来就是要处理这个蒸汽小屋的事件。第二次的蒸汽小屋暴走了，因为第五章开始基本上就是先处理蒸汽小屋暴走。啊，难度又加高，所以我得不知道会不会成功，所以得试一下。好，今天就是要好，那赶快我们尽快的到蒸汽小屋事件的发生地点。那因为当时也知道说这个公主啊，为了一个修城的名义啊，跟各商店啊 A 了很多钱啊。那我们现在要去看一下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，回城里面。好，回城里面跟这个老爹，我们来，也是管家啦，来做一个这个对话。那这个公主啊，有一点奇怪就对了，行踪也不明了。然后基本上就是要把这个公主找回来。好，那我们等一下就会去。他是用这个修缮城的名义啊，去跟大家借钱啊，募资这样。就像现在很多募资平台啊，很多人会去募资这样，还有人会说谎。对啊，好吧，就是诈骗的。OK， 那我们接着要去找公主喽，要基本上就是要回城里面探索一下啦。那我们的那个缆车也修好了，之前有用那个齿轮，有没有还记得吧？把它修好了。那我们等一下可以坐个缆车，因为缆车等一下是很重要的过关道具啊。那今天看有没有机会玩到第五章结束。哦，那我们接下来搭缆车喽。猫缆好像涨价了，直接搭缆车下来哦。好，大無事着いたか。哎，缆车很，必要以上に早かったな。あのゴンドラ非常的平安的到达了。死んだと思ったぜ。好，我们现在，哎，你们大家有看到这个整个整个村里面又弥漫着这个烟气了？五藏说：“难道是蒸汽小屋吗？”没错啦，就是蒸汽小屋又暴走了。好，我们现在接下来就去处理蒸汽小屋的事件。那这一次有二段跳啦，是稍微会比较好用一点点，也不尽然啦，就看这第二次也其实蛮难的，所以等一下可能有机会失败，大家可能就要包含啦。那我们这个蒸汽小屋的老爹，不是小气老爹，说错，蒸汽小屋的老爹啦，就躺在这个蒸汽小屋前面啦，然后交给我一个航斗炉的一样，就是一个方向盘。差点刚才叫他小气老爹，不是，是蒸汽小屋的老爹哦。好，那现在关起来了，我们等一下把它打开。那是公主现在在里面的样子啊，公主。那我们现在赶快进去解决这个蒸汽小屋事件的第二次爆发，第二次爆发非常的重要。其实这个爆发事件就是那个公主弄的啦，等一下进去就知道她为什么会这样弄，大家都会知道这个公主到底怎么回事。好，那赶快，时间有限，赶快。好，我们赶快把。他会再这样教你一次规则哦，那我们就稍微看一下。也是要按照顺序啊。那等一下要相当小心，才会过关。这其实蛮难的。好，这两次就可以了。这边好，赶快。
这边非常需要时间，跟时间赛跑喽，各位。接下来就是解决真心小屋事件了，赶快赶快！啊，这个就是公主了。啊，其实是怪怪的哦，大家来看一下哦。他要回去报告什么呢？怪怪的哦，大家看看。他自言自语什么呢？看到这个五藏吓一跳。结果五藏觉得你这个怎么那么奇怪啊？你怎么在这么危险的地方呢？真的是可疑啊！哇，这个公主暴露马脚了，原来是个，原来她是假装的，她是假公主。假公主啊！她叫 Topo。今は訳あって手は出せないけど、今度会ったらギャフンと言わせてやるから。好吧，那个不见了。啊，待ちやがれ。是这样子消失，跟忍者一样。那没时间了，我们要赶快处理这个事件，把真气制止才对。好，不管了。有，他把钱留下来了。お金だ。きっと店の売上金だぜ。哇，这边有点紧张。好，先解决这个事情。これでみんな助かるな。おっと、その前にジームウッドの暴走を食い止めないとな。先把暴走事件解决再说。好，先捡方向盘啊。有没有看到这边有一个方向盘？应该是一号的。好，我们现在赶快坐电梯上去。好，这边要二段跳哦。哇，滑下来，靠腰，不是很好站。好，赶快过来，不管了。刚才捡到的那个ハンドル就可以用了。よし、さっき拾ったこのハンドルで。よし、行くぜ。好，我们赶快。好，赶快，赶快下一个。よし、行くぜ。やったぞ。还好，还好。好，再下一个。直接二段跳过来。よし、行くぜ。好，成功。往外走。等一下电梯。哎呀呀呀呀呀呀！赶快啊，赶快！电梯有点久啊，有点浪费我时间的感觉。我应该在那边先等，对不对？啊，不管了，不管了，不管了。好，过来。好，应该先捡方向盘了。可是过不来。六。四。好。我只有14秒可以解决4。え、ハンドルがねえぞ。これじゃバルブを閉めれねえぜ。よし、さっき拾ったこのハンドルで。好，赶快走。よし、行くぜ。有点惊险。
好，完成。やったぞ。好，赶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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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边二段跳。哇哦哦哦，差点。哎，我过不去吗？好，过来了。哦，差一点掉下去。よし、行くぜ。好过，好，六六六六六六，啊，赶快赶快，よし行くぜ！やったぞ！等一下，好。三楼，三楼，电梯快上来啊！好，上。七。よし、行くぜ！好，完成。八，八好像要捡这个。哦，过来，哦。哇哦哇哦，危险危险危险！给，ハンドルがねえぞ。哦，我还有一点秒数可以解决。よし、さっき拾ったこのハンドルで。很快哦、这边。よし、行くぜ。哦、完成。あ、わ、わ、好惊险。これで全部だな。哦。もう安心だぜ。吓死我，吓死我。好，我们解决了，太好太好太好，哇，真的是非常惊险的一件事情。我超讨厌玩蒸汽小屋，还记得我一开始玩这款游戏卡关就是这个啊，可恶，害我卡关。啊、哦，还好这次蛮顺利的，可能我还有一点这个手感有抓到，不错啦。好，出来了。哦，当然很累啊。第二度的暴走，我们把它制止了。那这时村长跟小气，不是小气老爹，蒸汽小屋的老爹，都一起出来了，跟我们的五藏道谢。那这个假公主的事件也被拆穿了。非常好、啊，那我们还是得找出真的公主、啊、因为假公主已经被拆穿了，不知道真公主在哪。就是你是莫诺，假的，假的，好了、啊，不管了。好，那基本上我们就是得到了这个，我们把那个收集来的钱啊，交给村长。然后让村长去还给大家。好，好，完成。好，那这个事件总算告一段落了。哎，好，那我们就跟着他们回去吧。哎，我想睡个觉，不然那个免疫好像有点上来。好，起来。OK， 还不错了，这次玩的还蛮顺。
OK。はい、他我来跟他对个话。なんじゃ、またお主か。好，要去找真的公主喽。睡个觉好了，因为好像早上可以跟村长要个小东西。好，八点。おや、また武蔵くんじゃないか。那大家都觉得很开心。那他基本上就是可以选择。客气啊，或者是选择把它拿下来，就是觉得还是拿一下，虽然不好意思，还是拿一下这个礼物好了。然后就拿到600块，非常的少啊，不管了，反正至少还有点，但当零用钱吧。接下来就要去闯一个更难的关卡了。哦，那我们就先结束这里。还是要跟回去跟那个城里面的人说说话。他回来告诉他那个是假的公主啦，真的可能还被困住了，那怎么办呢？要把这个五轮之书啊拿到，全部拿到。那我们必须去救回公主。好，看一下我们什么人可以跟他说个话。哎，我什么大部分的人都救到了，对不对？哇哦，哦，有一些还没，剩一点点，剩三个。好，先这样，离开。那我们这次就坐缆车回去吧。感觉我好像还有几只米克没抓，现在血才425，没关系啊，先回去。那接下来就是要去拿那个风之卷的样子。好，那我们就先回到风之卷，去哪里呢？来这里。哎呀，我要下去井里面，没办法走，不想跟他们说话。笑，睡觉，把他们赶走。
他们还不走哎、欸，我应该是要他们走才有办法下去那个井当中。哦，走了。哎、欸，只能拿水吗？哈哈哈哈，那我是要从哪里进去啊？废矿那里。这里吗？找一下路。往这走才对。我应该该抓的都抓到了才对啊！解放了吧，对不对？往这走，我们要去解放火之文章哦。这可以吸啦，等一下应该有用，吸一下、啊，算了。哎、欸，这边我记得我们等一下要处理的事情还蛮麻烦的。哎呦靠！好，来这边了，火之文章，那就是用火之卷哦，来吧。火之卷。哇吼！啊，びっくりした！吓一跳啊，这个。天井に穴が開いちまったぞ。OK。壁を登れば外に出れそうだ。我们只要登上这个墙就好了。啊，这个火之卷就把这边打开了，那上去应该会别有洞天。不要打我！我不要靠靠靠靠靠！好，上来了，上来，上来。上应该有东西的，有东西可以看才对。哦，有听到声音吗？到各位，还有一个米克饼边，米克饼边。那我们离开这个画面一下，睡个觉，等一下米克饼边可以抓。因为之后也不太会回来这里了啦，所以我们现在米克就要把它抓一抓了。哎、欸，有没有看到米克？哦，我们的可爱米克，我干，还是一样难抓。哎、欸，不要跑啊你！哇，一样难抓，可恶哦，抓到，拿到长寿果，哎、欸、，HP 已经到450喽。哎、欸，上来。哦，这边是风之卷喽。哎、欸，我们出不去了，那只能我要来拿风之卷了。锵！好帅哦，拿到风之卷。
我们武藏拿到风之诀。所以我们可以发动这个风之卷，可以变成一个小龙卷风了。然后特定地面可以挖下去的意思，你会高速的回旋。那等一下这边就是必须靠着高速回旋挖宝了。这边我们跳不出去了，你们看，跳不出去了。刚好设计这个高度让你跳不出去，一定要使用风之卷。好，我们把风之卷打开。使用，挖洞洞，挖洞洞，掉下来，直接掉下来，哇，这样摔不死，摔晕没摔死。哎，有看到吗？这个是不是布兰蒂吗？在冰宫，我们在冰宫相见过。何の大きなこと言ってんのよ。この子が武蔵よ。这个是武藏哎、欸，他有一个光之刀呢，光之刀的拥有者，想来抢光之刀，趁武藏晕的时候。总之，他是一个非常厉害的人。他说他那个白兰地怎么没有认出来，这是白木。把他光之剑拿过来嘛。可是这个我这时候我们的武藏醒了。どこだここは？欸，他问说这里是哪呢？啊，おめえらは。欸，他一紧张把他变成觅食。我们武藏被变成觅食了。ちょっと、あんた何してんのよ？超好笑的。あらやだ。あたしたことが。所以他把他变成觅食，没有办法，没有办法拿他的刀了啦。この手にするせっかくのチャンスだったのに。明明就是可以拿他刀的时机，你怎么把他变成觅食嘞？他也没办法啊，好吧。他们就要应该等一下会离开了。因为打开这个密室好像只有光之刀才能做得到，所以他应该是打不开了。まあいいよ。他们要先跟大统领讲，报告这件事情啊。他也要回去喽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武藏被困在这里，没关系，我们因为有光之刀，把它打开就对了。我们直接吸哦，直接吸百分之直接吸的 BP 加50哦。我们雷五藏的觅食直接加50，超强。但是他们那些都是鲁克阿鲁的帝国的那个成员。那我们已经收集到了四个五轮之书。好了，不管啦、啊。我们还是继续前进吧。这边是哪、啊？欸，大家有没有看到这个五轮？我们直接加50的 BP 哎、欸，现在有435。好，直接从这边出来。欸，这边是哪嘞？我来再回去一下。再回去就不知道了，我这个是哪里？哎、欸，这不就是那个秘密森林吗？哦，对，我们是从那边出来的，好吧，回不去了，回不去，没关系，我们就回来吸跳跳花。我们发现那个地方回不去了。好，可以跳喽。100块钱，雷光丸，
好了，回村庄了。我们现在有风之卷哎、欸，这边是那个我们一开始跟五藏决啊，不，五藏跟小次郎决斗的地方。好，回去回去，往这走。有时候还是要打一下怪啊，不然呢没有练的，没有练那个不太好。靠腰，这很烦呢、欸。这个，拿到风之卷。应该还好哦。哎，有没有听到这个整个声音变了？啊，发生什么事嘞？我们来跟村长，应该是可以跟村长对对话。问问看，不在，村长不在，哦，到底有什么事发生？我看到有道具栏，我看现在有什么东西，东西不多哎，我这还有什么井水？不重要，我去买个道具。杂货店。いらっしゃい。今日は何の用だい？全部啊。这个多买一点。三个。好，大概买这样。再买一个解毒的好了，怕怕的。いらっしゃい。今日は何の用だい？买一个这个 S。哦，原则上这样应该够了。那发生什么事呢？我们回这个双子山看一下就知道。哎、欸，我记个路好了，怕说等一下回不来，记个路，做个保存。いらっしゃい。ゆっくりしていきな。存在这里。好，记个录，谢谢各位啦。好，继续下去，看一下发生什么事啊？哎，等一下、啊，回双子山了、啊。小孩子在那边跳啊跳啊，不知道干嘛。啊，有一只大蚂蚁耶，懒惰，懒惰。现在懒就是那个缆车的这个管理员了、啊。
有一只大蚂蚁在这个缆车的这个地方一直在活动，应该是有什么香甜的东西把它吸引过来。那怎么办呢？他叫我去城里面坐缆车。好，先听他的。我们回城，缆车现在没有办法，我们要从这个边边的方式回城。抱歉，还是有点路痴。这里，好，回城，然后去搭缆车，直接搭缆车，这样就可以，应该是有一个事件可以发生，触动这个剧情，搭缆车。把他撞死！嘣！哇！蚂蚁整个喷酱了，这个青酱，蚂蚁的肚子有青酱，他吃很多青酱意大利面。哇哇哇哇！掉下去了，他掉下去了。哦，掉下去了。它很硬啊，好吧，那我们等一下就，我们现在先算是把这个怪兽级的蚂蚁给打死啊，暂时减缓了村庄的这个混乱。那没，我们还是得去处理这个事件嘛，所以我们。刚才那个蚂蚁掉下去，这边多了一个洞，那我们要一探究竟啊，跳下去吧。我们可以看到跳下来哦，哇哦，有点诡异，这是刚才那一只蚂蚁哦。好，これはもしかして毒？这是毒哎，这应该是可以把它吹走。好，不管了，这好硬，你看。哎，米克扁扁，好吧，那我们知道怎么做了。睡觉，把他叫起来。睡到晚上10点。好，扛起来。哎。哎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我用等的哈，砍，好，哦，米克，不要跑啊，无障碍你，哦，依然很难抓，我很怕抓他，我自己掉下摔下去。不抓又不行，不要跑啦！耶，抓到！耶耶耶，抓到又加了25 HP， 我们的 HP 满格是500，我们也快满了。是先往这里走吗？有点不太晓得，我怕掉下去。欸，是这里吗？太久没玩，那有点忘掉。
哦，我还是应该要回去吧，对不对？那我现在掉下来，回不去了。开什么玩笑？那我不是要绕回来？搞笑！我要绕回来。好，再回去一次。Coco罗加一，浪费时间了。刚才不应该掉下来了，我应该往回走，往右边走啊。哎，搞笑了，搞笑了，不好意思。哎，二段跳不行。哦，跳上来，再上来一次就好了。记得这边应该有东西要拿才对。再一次喽。再进来一次，好。好，这边米克扁扁抓到之后呢，我们现在就是要来用风之卷把它吹走。好，这样就过来了。哦，有觅食反应，看到我的左下角。跳过来，是宝藏，我看一下。哦，宝藏。哎，没抓准距离。哎，这边也不能走。这个毒菇很讨厌。我被他打到，我就糗了。他会追过来，二段跳，干，跳不过，被打到了，烦呢。先往这边走。觅食，又救到了一个类似料理达人啊。好，我们 BP 又加了5喽，很好。没办法，我现在应该要吸个解毒的那个，现在没办法了，中毒了，中毒只好像僵尸一样跳，这会伤害你的 BP 的，知道怎么办啊？二段跳。跳不过去了，啊！我知道，要用地之拳。还好啦，我现在血很多，所以应该是不怕死，中毒重点毒也不怕死。哦，喂，这样也可以摔下去一次，什么道理？也上不去，对不对？一样用地之卷。这个会伤 BP 哦。哦靠！烦。好，过来了。中毒很烦，好不好？
下面有宝箱，拿一下好了。刚才这边的宝物基本上都是要拿去卖了，没什么特别。如果这肉拿再回来拿就好了。欸，是走这里吗？啊，上面呢？上面有路吗？好奇啊！过不去齁，我这样有可能会死，没关系啊，我有带补血，上面也有一条路，哇咧，那走上面好了。这边过不太去，那怎么办呢？睡个觉。要转成那个风之卷。哎呀呀呀！好，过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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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，还有，哎，靠腰，掉下来。现在是以中毒的姿态在这边活动，哎，哦，这边也是要用这个了，有点麻烦这边。哎呀，花嘞，把领过来。哎，花嘞，花嘞。好，过来，这边有点难啊，进来了，进来了。哎，米克，哎，终于可以解毒了。我刚才是不是应该先下去啊？有点感觉走错了。哦，得到解毒剂，太好了。我们最后一只米克，果然还是很难抓。上来抓米克啊！
哦，抓到！耶、yeah, ，最后一只。500满了，爽！我先上来看看哦。我刚才下面没走哎、欸，下面是不是有东西可以拿？没办法了。这边有这个。打开 ，OK。好吧，风力打开了。好，风力打开之后，我们再回去的意思啊。现在再回去，一整担心走错。哎、欸，蚂蚁。可以打，强酸，没差，把他打死。哦，这个不能打就算了，赶快逃，快逃就对。哎、欸，好像有觅食反应，我们要二段跳，有觅食反应，有觅食反应。哦、二段跳过来，我们救到一个音乐团长。好，哇，痛！那个真的很痛。哇哇哇哇！又一只觅食。这应该是骑士团团长，对。哎，那我们现在这样子，剩下的都救到了耶。好，我们所有密室应该都救到了。这边有一个风之卷哦，那就只能下去啦。看看是什么东西。哦，来到这里了。哎呀呀呀呀呀！这里就是我们刚刚来的地方嘛，对不对？啊，靠背。解毒。刚好就是在想说有什么东西要下来，对不对？不用了，现在就可以下来看看了。我现在手上面是没错了。先上去打开开关，过来，毒香菇，这次超讨厌。把它劈死。好，这样有电才过得来啦。如果刚才直接过来就过不来了。好了，我们做做看。他这边好像有点困难，就是要躲啊，要注意障碍物，算是颇难，四回的机会而已。好，有四次机会，是左右啊。
开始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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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紧张。靠腰，他不是这样躲吗？没算准。第一次玩了，不好意思，我。好恐怖哦！哦哦，吓死人！靠！哦，要一块，要一块。哇，两次！哇哦！我靠，好难啊！哇，要扣一半的钱是不是？哦，还好还好，不是扣一半的钱，这本来就很难了、啊。好，再次再次。这比较人性。这好难哦。不行啊！我要换成那个超难的。我用那个类比遥感玩，超难。再次，再次，再次。哇，这超难，超难，超难！这要失败好几次才有办法成功。再次，再次。啊！来来来来。哎呦，烦呢、欸！这真的好难。姫、すまね、もうダメかも。
再给我一次机会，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一定会过，我一定会过，我一定过。哎呦，有点烦，有点紧张，抱歉，这边要玩久一点。练习一下。回正！啊靠！哎，好难回哦！こんなはずじゃ。再给我一次机会吧，好丢脸啊！不过我一定要把玩过，我都玩到这里了，来都来了，对不对？再次，再次。不是这样就过了吗？哇，天哪！短い人生だったぜ。后面那边真的要再让我看一下，因为我真的觉得好困难哦。我和想象中没有想象中那么容易。OK，OK， 再一次。玩到快要暴走！哎呦，妈的，死了啦！何だったんだ今のは？奇怪了。好了，再一次。还差不多给我二十分钟，应该可以过。
啊，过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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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啊，过了，过了，过了，哇，天啊，天啊，我的靠腰，哎，哇，也太难了吧，这，喂，这个声音变得好怪哦，宝箱 ，Memory Box， 好。要干嘛嘞？这边有一个怪怪的地板哦。好，应该是要打王了啦。哇！哇！魔王，真的没错。怪怪的东西，这什么东西啊？哎呀，风之文章的守护者啦！好，加油，把它打败。应该有点感到恶心啦，把它打倒他再说吧。好恶心啊！这个虫卵母体，喂喂，我被查到！哦。等他下来，我们要砍他。啊，受重伤。哇哦！不要闹。喂，喂，在干嘛？我中毒了。还好，我应该是有带够的补血啊。哎呦！跳跳跳跳跳！等他下来，等他投下来。喂，还好还好，没中。Oh yes！ 在干嘛？在干嘛？哎呦呦呦呦！赶快让他失血就对了。虫卵真的很恶心啊！哎呦哎呦！靠腰！再戳他几下，可能就要补血了。哦呦呦呦呦呦！哎呦呦呦，干嘛？啊，擦，补血。好吧，补这个。想干嘛？想干嘛？现在还有机会。哎哎，哦呦，被抓到了！我现在中毒哎！哇，哇塞，中毒了！
我不是有吸那个吗？怎么会不见呢？我没关系啊。补血带的都还有机会打赢。哎呦！又被抓到了。哎，烦嘞！补个血。露出来了没？露出来了没啦？那个，哦呦，你的头快下来啊！我砍你。哦，出现！哦，帅，剩一下！喂！这不是有解毒剂吗？没有解毒剂哦，烦嘞，快点！干！喂！喂！哦，没弄到，砍到！哦，解毒了！哎呦！快下来啊！补个血，剩最后一下，哇！到底给不给打？给不打？给不给打？给不给打？这虫卵真超讨厌！哎呦，被抓到了啦！哦，又中毒了。可以了吧，出来吧。要补血。没砍到，又中毒了，烦死了！
哦、oh, ，yes， 打败，打败，打败，打死了，打死了，酷！哇、oh, ，干掉他，干掉他，以后被我们干掉。哇、oh, ，我们解开风之文章的封印了，太好了！我们的 BP 又可以增加最大值25。太爽了，太爽了！那这么有个风之文章呢，我们就直接把它解放吧。这边应该也没什么东西可以拿了，晃晃。好，带大家看一下，这边没什么东西，直接解放吧。大地之剑射下来。解放风之文章，直接吹上去，有没有？啊，直接到第六章，光之剑，雷杠斗，直接到了第六章，那代表我们第五章结束了。我们第五章结束了，哎、欸，这不是米诺狗吗？那只狗？雷诺じゃないか。哎，雷诺，说错了，我叫他米诺，雷诺，搞不掉。啊、这不是那个将吗 ？Yeah， 大丈夫かい、武蔵君。好久不见呢、欸。将、ずいぶん久しぶりだな。哇，这从第一章之后就没再出现。五輪の書のありかを探ってたんだよ。他也在探寻这五輪之書的水、風の巻を持ってるぜ。那我现在拿到地、水、火、风了嘛，对不对？残るは空の巻。那剩下那个叫做空之卷。その空の巻のありかを。お、あ、バッチリだ。古い書物の中からそれらしき。所以呢，接下来就是。空の日、大樹の森にて。要把空之卷落ちる時、拿到。風の柱に。那这个现在他给我们线索。どうやらこれが空的日子。行くための手がかりみたいなんだ。空之日啊。念のため紙に書いておいたよ。然后要去拿空之卷。所以我们把它记录下来。将のメモ，我们可以得到空之卷的入手方法。空の巻の地下。现在就是来看怎么弄了。難しい手がかりだけど、なんとかなりそうな気がするぜ。よし、その息だ。安心したよ。空の巻さえ手に入れれば、あとは五輪の最後一章的空之卷啊。空の紋章を解放するだけだからな。それで何が起こるのかは、さすがの俺にも分からずじまいだったな。ジャンにも分からなかったのか。連你都不太さて、俺の役目もここまでだ。お別れだな、武蔵君。他又要跟我们离别了。空の巻の地へ行くと、もう引き返せないかもしれない。準備万端整えていくことだ。それにこの先。我们现在就得到空之卷的线索了，就对。全ては君にかかってる。那我们必须，其他就全部要交给我们的五藏自己去探索。那这样跟雷诺就这样走了。なんだか様子が違ったな、ジャンのやつ。好。哎、欸，可以自由活动了。哎呀呀呀呀，这是哪里啊？哎、欸、啊，这不就是我们一开始某个拿到密室的小地方吗？出去就可以得到村，到回到村庄了嘛。哦，那我可以记录一下，因为我本来今天就是想玩一张而已。哦，回来了，太好了，我们记录一下、哦。好，我们 BP 也到了475哦、欸。我们跟村长说一下话。呀，おはよう。好，过后没什么事发生。好吧，我们记个录，算是有个交代了。玩完第五章了耶、欸、现在就是第六章开始哦、喔、诶转个身哦，进到这个宿屋旅店。いらっしゃい、ゆっくりしていきな。我们要记录咯，今天要到这里咯。好，到这边我们用这个记录一下。
OK， 记录完毕。OK， 好，第六章。好，那今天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今天先玩到这里好了，因为我也累了，五藏也累了。哎，没有，五藏其实还蛮有精神的，但是我累了啦。刚好我也玩完一章了啦。那接下来我们下一章的进度应该就是第六章，那第六章基本上就最后一章了。那结局会怎么样呢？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喽，各位，拜拜，拜拜。